怎么办呢？人有三急，肚子又痛，哎呀，这里没人，哎呀，不管了，先解决先。哎呦，咦，谁呀？喂，哎呀，得了，不要着急了嘛，我不是说马上回去了吗？啊，得了，花生，喂，美女，美女，行了，知道了。美女，哎呀，催什么催啊！真是的，得了啊！哎呀，这美女耳朵聋的吗？这样叫都听不到，怎么办呢？咦，这包是什么？糯米，这么多东西啊，放在这里被野鸡吃了也是浪费，不如我捡回去先。如果那个美女找回头，我再还给她。哎呀，太阳这么晒，先回去了。小暖，回去，我们包粽子。包粽子？是啊。材料？那怎么这么多啊？捡来的。捡的？是啊。哎呦，那怎么不还给人家啊？那个美女啊，我喊很大声，她也听不到，追也追不上，所以我只能拿回来了。如果她找回来的话，我们就把钱给她就行了。你说的对，那现在回去。是啊，家里不是还有那个五花肉吗？对啊，赶紧回去包粽子。走。先把粽子的材料准备好：糯米、花生米、裹上芝麻的五花肉、粽叶。好了，开始包粽子。终于包完了，现在拿去煮，3个小时之后就有得吃了。哎呀！小暖，吃粽子啦！来啦！来，赶紧尝尝吧。谢谢啊。怎么样？好香啊，软糯干香，太好吃了。那肯定啦，赶紧吃吧，今天就吃这个咯，不煮饭了吗？这个还用吃饭啊？我吃这个我都饱了。赶紧吃啊。好吃。